大学学习，我是三年级的学生。今天我要介绍美食的旅游，介绍市国德美市场是指市场对售楼的商甜海是便宜的是中国面蛋和泰国的。 呃，主呃泰国主要香片。嗯 We'll

在我在一个地方叫小小梅，泰国人叫宝诺 a n n 利，一个小呃一个小小梅的货币地人的对家呃呃兄弟的位置。 一个小农虾，普人的小妹，我们、呃、可以把它洗热查，就卖沃和新鲜的一个宿舒，舒尔，舒舍，的芬沃、呃 ช่าง,งเหมยชานปีนเหอคาเฟ่แล่อยิงเลี่ยวจือหลานเชิญ 一个小小门约一公里。路勒像是良好的访温环境。游客们喜欢来送最在好的在啊、呃、夏天。大多数游客都是青少年的父母在呃的父母。 啊！大正、呃、孩子们去休息去休息啊！匠心匠心乐有序和零，啊、呃！乱情分回万了来，呃，这里谢谢。嗯